天秤座的朱丽蓉，妮娜来自高雄，欢迎陈于安。Hello， 各位评审老师，各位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午安，大家好，我是天秤座的于安，很高兴能够入选选择星盟主。谢谢，而且刚刚陈于安心机很重哦，他要出场的时候戴了面具，还故意把面具丢在地上。你是希望有缘人捡回家，是不是？那是手工的呢。啊，手工的，对不对？所以你还是要回收就对了。哦，对，好的。所以刚刚帮我们捡走的那一位，记得还给他哈。好，来，请陈倩玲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天秤座的倩玲，我来自桃园。欢迎。那我们请小王子来跟我们分享一下天秤座有什么样的机智问答呢？那你知道刚刚捡到那个你的面具的人，他是去年的十二星男之一。哪一位啊？我看一下。朱军华。你去年是不是有裸胸肌的那一位，对不对？去年都有裸。对不对？好，来我们讲天秤座。天秤座，当然帅哥美女的星座，大家都不用多说了哈。我只想问一下，三位天秤座，当初在报名的时候是不是很挣扎？好，来，有没有很犹豫的？还蛮犹豫的，因为不知道自己到底该不该参加。那是谁让你有勇气来参加？朋友就说想去就去吧，想去就去，就没想到就入选了，对不对？对，所以人生想做就做，对不对？哦，好，来，请于安来跟我们分享一下。我觉得我完全没有犹豫到，因为我觉得自信是一件很重要的事情。那在舞台上呢，就是受瞩目的就是自己，那你要对自己有自信，别人才会看到你耀眼的地方。掌声鼓励。而且陈于安很有礼貌哦，已经自我介绍完之后再问他机智问答，他再说一次：主持人好，评审好，很客气哦。待会才艺表演还会再讲一次吗？主持人好，评审好，对，很好很好，那很有礼貌哦。好，来，请玲蓉来跟我们分享一下。主持人好，评审好。我参加这个也没有犹豫，因为我一直以来就是很喜欢思威的这个牌子，然后刚好这个活动，所以就很开心可以参加。那我也很喜欢各种舞台还有挑战，所以我很开心可以参加这个活动。谢谢。好，我也讲哇，蔡董事长笑呵呵，也听到你这么喜欢思威尔。好，来，我们请这个敏荣是不是要为我们带来精彩的演出？他现在第一个要为大家表演的就是如何优雅脱裙子。好，然后我帮你接着，好不好？就是登上那个卫冕者宝座才有的披风啊！啊，你要表演什么呢？好，那你要往中间请，可以吗？好，于安默默的离席，是不是？你没有说评审老师、主持人，我要先离席。好，那你这边先不动啊，我来看一下敏荣跳舞喽。好，来，掌声，陈于安。
突然发现我好适合帮你拿麦克风哦，因为你看我跟你的袖子，怎么那么巧啊？来开始。陈玉安说：“谢谢 Audio 老师，他需要音乐。”Kira, kira, kira.